毛毛帮我去买菜，是不是真的去搞那种事？哇！大家好，我是小蓝哥，又是快乐的一天。我从广东回来了，然后呢，这段时间的话呢，比较忙一点，都没有时间去更新视频。那么今天是中秋节，在这里呢，我祝大家中秋节快乐。啊，看见这个没有啊？我刚买了一辆新车，是给黑尾的。等一下我就教黑尾拉，看他会不会拉。今天晚上杀这个里面的赌鸡，啊，先试一下，让他看他会不会拉先把这个套上来，过来，黑尾。刚开始有点怕，但是他很乖呀。我拿个绳子来，他是对这个车有点抵触，你们看啊，他不走，因为这个车有响声，他怕。你要慢慢的让他适应，过来，过来，他有点怕，看见没？他不敢走，过来。如果等一下到学会推车了，我就带他去蓝师傅家接毛毛回来。他不习惯怎么办呢？这样强行拉他不行，不习惯的话呢，你就把这个放开，让他适应这个背带哦，让他适应1-2天就可以了。对，让他学做这个先哦。我也不知道这个方法行不行得通，朋友们，你们有什么好方法吗？让他学会拉车。那么现在就暂时按照商家这么说。好，那等下我们就去拜访蓝师傅，顺便把毛毛接回来，走吧。蓝师傅，啊，在干嘛？喂狗啊。我从广东回来，今天是中秋节，来了，送一盒毛月饼给你。哦，这么客气啊？不用了。你眼睛怎么了？哎呀，是不是去泡妞被人家打的？老实说啊。昨晚打球。打这么久，我总是出去之前，我总是交代不要乱去泡妞。你看这个眼睛，你看。不是打球。是不是打球？打球。毛毛呢？毛毛在这里。哎呀，你帮毛毛养得很好吗？毛毛在这里。他不记得我了，我看长高了。长肥了。那就我就带毛毛回去吃饭啊。不吃了，几个菜？今天3个菜。不吃了。哎呦，你那个虎斑漂亮哦！你看，哇，有点凶哦。这个虎斑可以哦，多大了？1岁半。哎呦，胸口也宽了。哇，黄金虎斑。好，那我去接回去了。好。下次你不要乱泡妞，知道吗？你看他跟你的眼睛。打球搞的，打球。借口打球，走，带毛毛回去冲凉了。刚才呢，我去看蓝师傅，他眼睛肿成那个样，他说是打球的，反正我不相信。出门之前我都跟说了，不要去乱泡妞，他不相信。等下呢，我就拿点小方法给他用，2天就好了啊。蓝师傅，眼睛都睁不开了，所以说呢，我怕你影响到我们村的形象，知道没有？要给个小方法给你，你放2天就好了。怕影响村容啊？是啊。这个怎么这么多种子啊？不要问那么多，你放2天知道吗？消肿的。消肿止痛的。哦，可以。好。然后呢？你看他的手，你说打球上我是不相信，你是不是真的去搞那种事？打球的。下次注意点。好，打球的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到黑尾原主人家，我们去拜访一下他。我们到了呢，黑尾的原主人这里等我们了。兄弟，广东回来了，回来啦！黑尾，你看，还带黑尾去旅游啊？今天过节，给点小礼物给你，月饼拿着。这么客气啊？不用。拿。哎呀，那个黑尾，你看到原主人还是摇尾巴，你看他从来不会忘记他原主人。去深圳去玩的这边。那么在这里的话呢，趁这个机会呢，我试一下黑尾哦，因为现在黑尾还是认他做主人，也是认我做主人。现在我去动他的原主人，看黑尾是什么反应哦。喂。他2个主人他都认，刚才试了一下哦，刚才呢不绑绳子试，黑尾没什么反应，那么现在绑绳子试一下，老规矩。
你走开，黑伟，看了吗？哎，那说明一个问题，不管你绑也好还是不绑也好，黑尾它只认2个主人，我还有它原主人，所以说这种狗的话呢，它是不会忘本的。那等一下我们就要回去了。哦，对了，那么上次听说你那个黑尾它妈妈配种了是吧？对啊，有多久了？9月5号左右配的吧，9月5号，就到11月5号这样左右，应该有差不多生了。哦，到时候我再过来看一下。可以。好，那我先回去杀鸭了哦。好的，黑尾你如果不想养的话，你还给我的。哦，好，过一下我再跟你说。回去了。我们把毛毛带回来了哦，你看毛毛肥很多了。然后呢，黑尾不拉车，那么我试一下毛毛，看是毛毛拉不拉先。毛毛就配合毛毛吧，不要怕吧，毛毛吧。毛毛，看毛毛拉不拉先。他不干，妈妈，你要睡下来，睡下来，你怎么拉车？对了，这个套上去，好，这就是拿绳子来，我先拉它，看它走不走。它走的话呢，等下你就上去试。哎，毛毛可以哦，你看，不要紧张，对，怕还是怕，不要怕。所以说啊，是吧？像这种狗，它接受新技能的话呢，它都必须要一个过程的。公车它可能不想拉，那我放个鸡上去看它拉不拉。来，好，走。哎，奇怪了，我公车，我还说拉机车它不拉。现在我试一下，我坐上去看它拉不拉。你用力多试一试，走，驾，毛毛，驾，慢慢走，慢慢习惯去，走，毛毛走，毛毛算乖了吧？会一点了吧？然后学着转弯，拉看它走不走，走，如果它学会了，我就每天让毛毛帮我去买菜，还有黑尾，这样子真舒服。你看，好了，今天就练到这里吧，我也累了，那个毛毛也累了。你们有什么好的方法教我啊？应该3、5天这样，应该就习惯了。蓝师傅呢，把毛毛养得很好，但是蓝师傅不帮它冲凉，身上有点虫，然后我就帮毛毛冲个凉，顺便也帮黑尾冲个凉。好，毛毛今天休息了，准备帮毛毛冲凉哦。4斤水兑半瓶，主要是去它的蜱虫、吊蚤、螨虫还有寄生虫哦。半瓶，搅拌均匀些，别动。然后呢，先身上看好，你看，这是黑尾的身材，你们看一下。刚刚忙完了，你看，哎呀，裤子湿完。那么等下呢，就杀这个鸡，在这里祝大家中秋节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总有些惊奇的际遇，比方说当我遇见你，你那双温柔剔透的眼睛。